往下来看，挡泥板见棱见角了，我病态起了，它的灵活度会不会大打折扣？离合器怎么样？变轻了，要轻到20%到30%的样子。后挡泥板为这个车的加重做了非常大的贡献。但是我觉得这个做工要再精致一些更好。有一款新车啊，完美错过了2021北京国际魔展，就是我身边这一部奔达辉石300。它跟金吉拉300是同样的动力平台，但是从外观上来讲，它要比金吉拉整整大上一圈。首先从前面的车把来讲，它就比金吉拉要宽很多啊。那骑行姿态相应的也会做出调整，又高又宽。往下来看，挡泥板见棱见角了，我并不太喜欢啊这种挡泥板的配置，所以我觉得后续还是有改进的空间。往下来看，这种双色的轮毂并不如金吉拉那种单色的有设计感的风格来的那么洋气。前头一看啊，要粗壮很多，前面130，后面150，16寸的这么一个轮毂，虽然动力平台没有变，它的车架已经变得比之前的金吉拉更粗壮了，同时后摇臂加长了10厘米，这样的话壮硕的这种感觉就营造出来了。还有就是它的油箱部分，看到了吗？它是采用双色的配色的油箱，看上去比之前更成熟了。一型双缸的发动机呢，最大功率达到22.5千瓦，在8500转时产生，25.3牛米的最大扭矩是在7000转时产生。说这些数据，其实大家可能没有概念啊。这部奔达的V型双缸发动机呢，由于它行程比较短，所以出力会比较密，再配合这个马牌皮带传动啊，整体给你营造的骑行质感，你还别说，真的挺不错的，在整个国产车里面算是 OK 的。那之前金吉拉呢，它轴距比较短，比较灵活，而这款辉石由于它的轴距加长了10厘米，然后车重呢又比之前的金吉拉大了有大概7公斤的样子，所以我对这款车它骑到路上的感觉还是非常期待的。而它的灵活度会不会大打折扣呢？当然我们要等这款车正式上市，上了牌照以后才能上路，目前这个车还是一个非量产还没有上市的状态。离合器怎么样？我们来试一试啊，比之前的金吉拉变轻了，要轻到20%到30%的样子，是因为这个离合器是全面优化的，并且奔达给这款辉石配备了滑动离合器。我倒觉得金吉拉应该去配滑动离合，这个车我觉得更多的是给一些大个子的喜欢金吉拉的骑士准备。然后往下来看，辉石300跟金吉拉300的排气是不一样的，它是2出2的一个排气管，而且排气的造型呢很直男。金吉拉呢是2出1，那排气造型呢是相对比较可爱的，短粗有力。往后来看，车座也是完全不一样的啊，两个车座可以满足带人的需求，之前金吉拉带人真的好痛苦，而且它的坐上去的感觉啊也是很舒服的，4平8稳，而承托性都非常好。骑行三角要比金吉拉呢要高一些啊，是这种状态。汉宫来讲确实也是国内的一线的水平了，做工现在都没问题啊，这些汉宫都非常好。但是呢之前比如说出现的这发动机渗油啊，或者说有的是制动不太好啊，慢都在改进了。那我们同事也刚刚买了一辆金吉拉啊，它那发动机并不渗油，之前第一批的话会有这种现象，现在都改进了。我们打开这个坐垫啊，看看里面的情况。我也没开过，张总第一次开吧，也是。我也是。哎，从这儿开啊，这还有螺丝待会儿啊。一个车外表上看上去细，不代表它真的好。那这也是我们第一次把辉石的看不到的地方细节打开看啊，看看怎么样。哇，好整啊，这里头全盖住了，看了吗？这个焊工看了吗？都是经过打磨的。这里面 ABS 泵，我们拆开后座的时候啊，发现它这个后挡泥板啊巨宽，里面而且是真家伙啊，很厚的铁皮。后挡泥板为这个车的加重做了非常大的贡献。在辉石的底盘这一块啊，我们可以看到它有一个护板是金属材质，是因为在金吉拉之前往右侧压弯的时候容易蹭到它这个下泵，加一个护板以后它可以防止去蹭更重要的部件。但是我觉得这个做工要再精致一点更好了，比如这块给它打上孔，这块该打孔都打上孔更好看了。那后续这款车上市多少钱呢？目前也没有定啊。您觉得这款车值多少钱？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建议。